这两只小黄好久没更新了，有粉丝发私信来问是不是不在了，还在的。这两只我不是说了吗？留着养的，现在已经长齐羽毛，会飞了，把它们放进笼子了，两只都会飞了，都热坏了，张着嘴巴在呼吸。刚刚把它们放在门口，太阳晒到了，我拿拖盘去洗，晒了一会，都热坏了，应该是口渴了，回去给它们拿点水喝。来，水来了。就晒了几分钟，有这么热吗？有这么渴吗？不过今天太阳挺大的。别抢别抢，多有份啊！都渴坏了。来，给它喝一点。来吃小米了，这是给它们刚泡好的小米。现在都是泡小米给它们自己吃，不用喂它们了，都会自己吃了。等一下回去开点奶，把它们放出来飞一飞，让它们放飞一下自我。来吃奶了，放出来了，来上手。这奶的吸引力太强了，都想着吃奶了。看这小家伙都自把头伸下去吃了，都这么大了还这么喜欢吃。这是第一次把它们放到外面来啊，待会让它们飞一下，都想着吃奶呢，都飞起来了，哇哇哇哇！飞到2楼的阳台上了，看在上面那里，像这种刚会飞的小鸟，它也不敢乱飞了。最多就在附近转，过来，没顺过回手都不会回来。哦，又飞了，又飞回来了，飞在窗口上了。有一只飞到这棵树上了，又飞了，两只都飞到那边竹尾上了，没顺过回手都不会回手。嘿，飞过来了。落到树顶上了，两只都在树顶上，只要没有东西吓它们，它们不会乱飞的，就在这里转，随便放都没事，就怕有东西吓它们。都飞到这下面来了，来上手。对，爽不爽？飞得爽不爽啊？哼，第一次飞，它们也是有点害怕的，还没有掌握什么飞行技巧呢。飞起来就害怕，慢慢就习惯了。这只也飞下来了，来上手，上手吃奶了。这没顺过回手，都不会回手，所以拿到外面去放，最好是在室内把回手顺好，再拿到外面放，要不然他们都不会回手的。把它们放到花盆里玩了，让他们在这里玩一会。先熟悉一下外面的环境。小的时候两只体型相差好大，现在长大了，体型都差不多了。好了，先这样了，把它们放回笼子了。这小家伙玩上瘾了，都不舍得回去了。